给我小白鹿啊。我不自己做，是宝宝想试试。是这个楼梯，还要笨鬼宝亲自想啊。贼才对嘛，贼才是国宝该有的待遇。没关系，天空越黑，星星越亮，我也满身长没能成为自己的月亮。等我攒够了，宝宝，哎呀，宝宝，嗯，哇，你看那眼睛黢黑，哇，好可爱哦，脸好大哦，抓一下可以好看。你给我站到，你不要跑。我生气了哈，欺负我腿短嗦。本来今天高高兴兴，来着，你咋子了？你又生气啦？哪个又把你惹到了嘛？你给我说。